鸭的话，这是蒸好了，铺了上面一层盐，这是菜面点。这还是清蒸的嘛，蘸料是黄海鲜。对，我们吃清蒸的嘛，可以蘸辣料。家我们点了当地的崂山可乐，让我来尝一下。这不有可乐吗？哎，它有一种特殊的味道，蛮好喝的，有一股感觉里面加了一颗话梅的感觉，是吧？还可以的。醋和生抽、辣椒。突然开始下雨了，然后我们3个人的反应截然不同，有五头的，有五小料的，一瞬间就看出来了谁才是真正的吃货。用一个词语不形容鱼，但是形容鱼很大。他说瓢泼大盆，什么是瓢泼大盆？吃饭带嗓音不收费啊！对啊，比你找他爸要钱那天还要大，比莫斯科的雨夜 C 罗帕那天哭的时候还要大。哇哦！他跟我说开店的事来着，想在北京开个店。北京开个店，好巧。想怎么吃咱就怎么吃，就是图个开心，你管我怎么吃，不为什么吃，中华美食源远流长，白洋菜。感觉到海风的潮湿了吗？我们要是捡到一条鱼，我们可以拿到酒店把它做了，加大成绩。见到螃蟹吗？这个酒店里面有一个浴缸，所以我决定来泡个澡。而且我觉得它那个很人性化，它还送了我一个那个地球，就是那个粉红色的那个东东，还送了我一个丝瓜瓤。我作为一个南方人，在感受北方的搓澡文化之后，真的是在我可以学习。泡澡啦！来到了一个非常棒的地方，叫做中国海军博物馆。这里曾经有一段屈辱的历史，就是一战结束之前，这里是被德国人占领的；结束之后，这里又被日本人占领了。但是我们现在长大了，现在就来见证祖国的强大。他们不慌不忙的，慢慢的保持着队形走进去。需不需要？商业鬼才，你卖多少钱一个？这个50块，这种20。我穿了我可以上去吗？我不知道他让不让进去。你不是这儿工作人员？谢谢。我看你这么有发现的头脑，商业鬼才，也穿上这件雨衣，我们就可以所向披靡了呀。他买的雨衣雨晴了，还有一点雨，不要浪费啊！我们继续往前去逛。上山去看那个，结果不让上耶，在雨中漫步，贼拉拉的浪漫。这个梅西长得好 Q 萌啊！